直接看一下我们背后的这个景。哦，刚刚发生什么事情？被丢鸟死了。这也是照片还没拍到，就先被滴到了。我们接在来到去清迈，地包第一次来清迈。那我们现在在哪边？清迈大学。清迈大学，我就想说，哇，怎么会有人来玩？来清迈大学玩，对不对？又不是来念书的。大家看一下，直接看一下我们背后的这个景。 不知道还有为什么国家公园，就还在大学里面，超级大。你有看到吗？超漂亮哎、欸，超级大片的湖。然后整个大学里面还不是只有一个湖，到处都有湖。然后在傍晚夕阳来的时候，超级漂亮，還可以绕着湖啊，還可以散步走路一下。卡配门，<music> 每个人来这边都要来拍个照，然后跟哥自己拍。但来这还是有点风险。刚刚发生什么事情？ 被丢鸟死了这也 <laughs> 是照片还没拍到，之前被丢到了。来这边的话，除了想要自己拍，这里还有很多专业的，人，他会帮你把鸽子全部都收集起来，然后一次一起让你飞起来，帮你拍出一个很屌的画面走吧，走走走走走走走。新麦旁边附近就有很多山，我们直接来看一个小瀑布。大家对于瀑布来说，可能都就要爬很久。我们再看,看这个小瀑布的要多久。 哇，哇哦、oh, wow,，近走上来应该有没有五分钟不到？是哇！哇，哇哇、oh, <God. S 1> 欸！哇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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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，哇超多欧美人在那边呢，嗯、超快走上来，车子停下来，不到五分钟就到了，<laughs> 哇，已经来到得高瀑布上游诶。 来，最后有没有想要上去？的，就刚好遇到有人在拍节目，所以没办法看上面的瀑布了。觉得瀑布怎么样？好玩，推荐四颗星。四颗星，满分几颗？满分五颗。四颗星，舒服。感觉这爸妈也可以来吧？嗯。不难走，稍微坐个车一下走。可以带拖鞋就可以下水。可惜没带拖鞋，不能下水玩。欧美人直接去哦，泰国人在这边去哦。 大家都在去哦。SP 烤鸡，东北烤鸡，在清迈古城里面，现在时间是一点了，人还是超级多。超级多。来、哎，这一口就什么特别的？要先拿那个号码牌，就可以不用排队。然后菜我看不懂。<laughs> 一只鸡，半只鸡，一百九。好。对哦，全部都用炭火烤的。 超香的，刚一来就闻到香味了。等下我们排到来，告诉大家烤鸡好不好吃。菜终于上来了，嗯、感觉怎么样？好吃嘛，好吃，好吃哦。最好吃吗？很好吃。咬起来口感怎么样？很软<軟>，很<軟>有,有嚼劲。<軟>现在在清迈古城区。 然后这有一整排非常有名的店家，第一家吃的是八清海南鸡饭，墙上还有各大有名的人物过来经营店，菜全部上来，来这边就是要点海南鸡饭跟沙爹，直接始试试看看。好，沾这个酱，配点配点小黄瓜，然后沾点酱。好，咖喱味还蛮重的，酱一点点辣辣的。 好吃吗？真的可爱过嗯，海南鸡肉骨鸡肉，肉很嫩吗？好嫩。海南鸡是两个重点，就是鸡肉嫩不嫩，跟因为饭还会拌鸡哦，所以饭香不香？嗯，它不是纯粹的白饭，鸡肉很香的，也很配饭。然后加一点这个酱。嗯，有沒有点微辣，微辣，但是又不辣的那种感觉。嗯，这个好吃。 接下来是刚刚海南鸡饭隔壁的一间鱼丸面，林老五。看到墙上从二零一八就开始拿米其林推荐到今年，就知道这间店名气有多大。鱼丸汤来了，嗯、来试一下米其林的鱼丸汤怎么样？鱼丸汤苦不？汤汤口呢？汤都、就是，好喝的汤，感很少可以喝到汤了。哎、欸，这个也很好吃啊，啊这是什么？这也是鱼丸，鱼丸一种、欸。 太、哦、奶，嗯、这种杯子装，不知道有多入口、嗯。手标牌，嗯，手标牌。茶味有够吗？有啊，够啊。一样甜，一样甜。路边一杯二十五的咖啡，太奶也是二十五，巨无霸杯三十五。每天都喝咖啡厅的咖啡，来喝喝路边摊。嗯，开心啊，一分钱一分，一分钱一分。<laughs> 有感到到泰国的甜了吗？嗯，都很带甜的。 因为这次来人很多，所以我们直接包一整栋有非常非常多的房间，然后就在古城区里面而已。那待会也会把 VR 的资讯给放在底下，然后大家来的话可以包一整栋，就会比较有自己的空间。住的 VR 好住就是有個共同空间，所以大家朋友来这边一起享受，然后很大的阳台可以坐外面直接看外面的风景，看到古城区的感觉。它型实对面也非常方便，价格也不贵，大家来的话也可以考虑看看这一间。 现在在我背后呢，就是清迈的帕行寺。然后在清迈的话，最多的就是庙，然后还有咖啡店，密集度的话，应该比 Seven 还要在更多。那大家在这边的话，其实非常非常，尤其在古城区，应该是每走几步路就会看到一座庙，或者是有一个咖啡店。那我们这个帕形寺的话，只是一个算是我自己觉得特别漂亮的一座寺庙。然后这边的寺庙的话，历史都非常悠久，因为从以前兰纳王朝，然后现在都至少六七百年以上。 来清迈这边每间庙规定不太一样，但大部分的庙都不能穿着太不露，然后拍照的时候也不要对神有不敬。大家自己来这里都小心一点。那来这边的话，我觉得不管说你今天是不是有信奉佛教的话，其实都没有关系，因为这里的建筑其实都非常有特色，可以把它当做很多建筑物很美、非常美的欣赏，可以看他们当时建筑的特色。这至庙的话，我觉得就跟在曼谷看到的又更不太一样。 那清迈的话，我觉得也算是来非常多次了，但是每一次来呢，都是非常的悠闲。然后大家可以就是做做自己想做的事，可能就是按个摩，然后去看看几个寺庙，然后去去咖啡厅，非常的放松，非常的惬意、哦、的一个行程。我觉得清迈的话也绝对不会是我最后一次过来，之后就是很长应该还是会过来这边好好放松一下，算一个非常舒服的一个古城区。然后这次也推荐了几个我这次去的行程。那大家如果喜欢的话，下次来可以看看。那我们今天影片先到这边。那如果大家还想看有什么行程或者什么对这个行程有什么问题，可以在底下留言。那我们就这样子、啊，先讲，拜拜。